大家好，咱们今天的主题呢，起了个名儿叫做"动词的五种形式"。你说希伯来语动词有多少种形式啊？就是对于一个动词来说，你可能没有概念。我可以告诉你答案，答案大概是几十种吧。怎么讲呢？就是咱们今天说这五种形式指的是什么？五种形式指的是一种不定式。不定式那是什么呢？就是相当于这个动词比较纯粹的一种形式了，是吧？然后那还有四种现在时的形式，哪四种呢？那就是每一个现在时呢，它有男单、女单、男复、女复这四种变法，四种形式，所以加起来这是五种形式。但是实际上呢，远远不止这五种。因为有过去式和将来式呢，对吧？咱们这个只说了现在式。过去式和将来式是什么情况呢？就是它针对每种人称呢，都有自己特别的变法。怎么讲呢？就比方说"说"这个动词，我说和你说的过去式是不一样的，是吧？但是如果我和你都是一个男生的话，那我说和你说的现在时那就是一样的，是吧？因为现在时只分男单、女单、男复、女复，这样。那人称一共多少种来着？人称一共有十种。如果你不太记得，你可以回去翻一下前面咱们讲的。人称一共有十种，那每种人称呢都有专属于它的特别的过去式的形式和将来式的形式。那这个动词本身就有20种变形了，对吧？然后再加上这五种，那就是25种。然后如果你再算上什么被动语态呀？被动语态那是什么？你看在英文里的话，被动语态，比方说说和被说，那被说呢，无非就是用一个be 对吧？用一个 be 动词，然后加上一个。那个另外一个说的那个动词的过去分词是吧？be spoken 这样，这个意思。但是希伯来语不是，希伯来语呢，它整个呢，被动语态就是说和被说呀。那它那个被说呢，就跟一个新的动词一样。所以说呢，它相当于，如果你把被说的所有形式呢，也算作说的所有形式。那岂不是把说的所有形式整个翻了个倍嘛？那就是50种，是吧？当然不一定所有的，被动语态，那25种形式都是全的，所以我大概说可能有个几十种，大概这个意思。就同时大家也就认识到呢，动词的形式还是挺丰富的。但是咱们呢，今天只局限于一种不定式和四种现在时的形式，这5种形式。那么咱们来看看，咱们今天就举三个动词的例子好了。比方说这个动词，咱们以前提到过，是吧？这个不知道你还认不认识？mem 在开头，然后底下点俩点儿，这证明什么来着？证明它应该发一个小的 a 的音，是吧？medaber 就是说，medaber 是说的男单现在时形式。那它的女单形式怎么说呢？你要在后面加一个 tough，这样，那就叫 medaberit，是吧？然后呢，如果变成男复形式，就是在 medaber 后面加上一个阳性复数的标志 im，那连起来叫什么？重音往后放。然后呢，这个 bet 呢，它就发成了清音了，就是 medabrim 这样。然后呢，女复形式你要加上一个女复标志，女复标志就是 ot。同样道理，重音往后放，那这个 bet 就发成清音了，怎么念？节奏跟 medabrim 是一样的，那这个念 medabrot 是吧？medabrot。前两个发音都不变，meda 这个都不变是吧？meda brought，然后再念一遍这四种形式：男单 meda bear，女单 meda bear it，
然后男父 Medabrim，女父 Medabrot，就这样。然后呢，还有第五种形式叫做不定式。这个动词不定式其实还是很简单的，它就是把 Medabrim，也就是男单形式的首字母呢，这 mem 给去掉，换成一个 lamed。那你说它应该怎么念？lamed 在开头，它想发清音，发得出来吗？发不出来是吧？跟这个 mem 的道理一样嘛。所以呢，它也要发一个小的 i 的音。那这个东西就念 le 是吧？后面其实你看这个音标啊，跟 medabear 它都是一样的，是吧？那连起来怎么念啊？那连起来这个念法呢，就跟 medabear 这节奏感应该是一样的。那男单形式叫 medabear，那你说把首字母换成了拉美的，应该念什么？ledabear 是吧？ledabear。所以 ledabear 呢，就是 medabear 这个动词的不定式。动词的不定式，你可以看到，就是这也是一个动词的不定式，这也是一个动词的不定式。动词的不定式呢，全都是拉美的开头的。总之呢，就是大家要明白两点。第一点呢，是 medabear，它其实是一类动词了，就是 medabear。它的男单形式啊，跟它的不定式呢，读起来节奏感是一样的，是吧？medabear 是男单形式，然后不定式呢叫 ledabear，ledabear，它俩节奏感一样。然后你记住它怎么变形，这是一点。还有一点呢，就是动词所有的不定式啊，它都是 lame 的开头的，是吧？medabear 呢就是说嘛，对吧？刚才是提到了，再给大家讲两个动词，比如说。这个东西以前应该给大家提到过，但是提的不多。这叫 lomade 是吧？lomade 叫学习。lomade，那你说它的四种变化应该怎么变啊？可以模仿一下 medabear 是吧？medabear 变成女单形式，就是在后面加了一个 tough。同理，lomade 变成女单形式，也就是在后面加一个 tough，那叫做。Lomedit 是吧？Lomedit。然后呢，如果是男父形式呢，重音往后放，所以他把这个 mem 都给消成轻音了，那叫 Lomdim 是吧？Medabrim Lomdim 这样。然后呢，最后一个女的女父形式加 ot Lomdot Lomed。Lomedit, Lomdim, Lomdot，就是学习的四种现在时变化。然后学习的不定式呢，那就跟这个，那就比 Medabear 变不定式稍微复杂一点。这个呢，在大家掌握规律之前，那不好意思，那只能死记一下了，是吧？大家可以念一念这个，这大概念什么？Lamin 在开头上发 e 的音，对吧？li，这拉面的每点点儿，证明它应该发清音，那就是带一下，liu 这样是吧？然后呢是什么？mod 是吧？liu mod，它其实你看这个拉面的和这个拉面的可没有任何关系是吧？这个拉面是动词不定式的标志，你动词不定式第一个字母都得是拉面的。然后这个 lamed 呢，才是属于这个词本身的，是吧？你看，这个后面四个字母跟这个男单形式其实是一样的，lumod 就是 lomed，它的不定式。然后再来给大家讲一个词，这个词咱们还是从男单开始说，这个呢叫做怎么念？cuff 对吧？cuff，然后发 o 的音，cotif，cotif，哎，lomade，cotif，他俩好像发音有点类似，没错，他俩呢其实是属于一类动词，叫 pa-al 动词，这个术语大家暂时不用知道，反正呢就是他俩呢发音规律差不多，属于一类动词，所以大家接下来也会看到他们两个的发音呢。都有相似之处，是吧？那 cotif，
女单 cultivate， 男妇 cultivim， 女妇 cultivate， 是吧？把它连起来念一下吧 cultive lomed cultivate lomedit cultivim lomdim cultivate lomdot， 是吧？ cultive 呢叫做写，写东西的写，它的不定式叫什么？大家可以念一念。拉米在开头发一的音 ，li， 这个是 half 对吧？它发轻音 ，lichtof，lichtof，lichtof。你看也是，就是拉米在开头，它是因为是不定式，所以会有一个拉米的。然后后面呢，这四个字母、啊、跟这四个字母呢，是差不多的，是吧？Lichtof Limod， 其实 Lichtof Limod 念起来呢节奏感也是一样的，是吧？那起码肯定跟 Leda Bear 这个读起来节奏感不一样，所以说它俩是一类动词，但是它们跟 Leda Bear 呢它并不是一类动词。那么今天先讲到这里，谢谢大家。